今天来给粉丝们解答一下你们平时比较关心的一个维修报价问题。在原问啊，维修的报价是根据手机的故障类型与维修难度来决定的。比如屏幕破裂，这些是比较平常的故障啊。主板的故障的维修就复杂一点了啊。电池的老化也是一个常见的问题。更换电池的价格相对说是比较稳定的，具体还是要看品牌和型号。我们会对每一部手机进行详细的检测和评估，然后给出准确的维修报价。欢迎来现场咨询吧。